有没有人还不能将球从后场底线打到后场底线的？打不了的话，觉得你们很难做得到的话，其实不是你们的身体条件问题，也不是你们的天赋问题，就是因为你们没有学到正确的发力技巧。首先第一个点，你们为什么从后场底线打不了后场底线？因为你们有一个非常大的误区，大部分的球啊，不说100%，90%的球，他都会觉得我们要想将球从后场底线打到后场底线，而且是反手，我们一定要用特别大的力量，因为当我们力量越大，我们的球就可以打得越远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这样就真的错了。我们的羽毛球一定要符合动量定律。什么叫动量定律啊？就是我们在击球的瞬间，挥速越快，球速就会越快，速度是会转换的。但是当你特别用力的时候，你想一想，你挥得出速度吗？你没有这个挥速，你又怎么可能有球速？没有球速，你又怎么可能将球打得远呢？所以我们要想将球打得远，我们必须怎么样？处于一个放松的状态，手就像鞭子一样，让这个挥速达到极致，我们自然可以将球轻松地打到后场底线，能明白吗？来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反手场，其实有多轻松。首先特别发力，很难将球打到后场底线啊。那我们放松一点再试一下，特别放松，就放松甩，好吗？我们的手臂就放松，甩出速度，再来，放松。哎，我们的球反而可以很轻松就打到对手的后场底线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我们这种甩的发力叫做边甩发力，边甩发力是我们羽毛球的已知的所有的发力其中挥速最快的。下面不要眨眼，一定要认真看清楚，我们边甩发力的核心点在于两个字，你们不要记太多，你们不要学太多，你们就记住这两个字，惯性。什么叫惯性？就好像我要起跳的话，如果我这样起跳，我是很难跳得高的。想要跳得更高的时候，你光这样跳是不够高的。我们的手臂向上摆的时候，就可以给我们的身体一个向上的惯性。当我们顺着惯性去发力的时候，我们的力量就会更大，我们的起跳高度就会更高。我们的挥拍也是一样的，当我们能够顺着惯性去挥拍的时候，我们的挥速也会更快。所以在发力的时候，要把我们的手臂想象成一条鞭子，要想象成鞭子。在发力的时候，把我们的手臂想象成鞭子的三节，大臂第一节，小臂第二节，我们的手腕手指第三节。在发力的时候，首先大臂发力向后顶肘，向后顶肘给上第一个惯性，让我们的小臂顺着惯性向后摆，提高我们的挥速。向后摆的同时，就会给上第二个惯性，让我们的挥速变得更快。然后我们的手腕手指顺着惯性再向前摆，给上第三个挥速。那我们层层叠加起来，第一个惯性、第二惯性，最后顺着这两个惯性再向前摆，我们的挥速就会达到极点，将我们的力量爆发出来，能明白吗？好，慢动作给大家看一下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好，我们实战看一下，连贯起来，看一下这个球的威力。看吗？这时候你就可以轻松的将球打到后场底线了。你只要学会最底层最核心的逻辑，能明白吗？